嗨，大家好，我是基隆市立民传国中的阅读推动教师林季如。今天很高兴能够跟各位伙伴们聊聊我们对于教育的一些基本看法。关于素养教育，我们一直认为素养教育它是一个有认知、有情意、有技能，甚至它是重视过程而不光只是重视结果的一个学习历程。那就像我们之前讲的能力教育，我们现在更期待孩子是能够跨领域能生活的素养教育。那我想这么多的学科如何把素养教育落实在学科当中，那在不断的设计教案，我相信能够以情境来入题，情境来进入教室，那相信能够培养孩子以后面对到困难情境的解决方针，这个是我们期待的部分。因此在我们的读跨教育当中，我们无论是国际教育啊、生活教育啊，或者是我们的社会人我关系，或者是实践，那这都可以在设计在教案里面。在透过读报教育，除了最基本对读报教育的理解，这么多的社会议题，别人怎么解决问题，那映射到自己，或者我们讲到说反衬到自己，我该用什么样的态度去面对，我想这些基本的能力都是孩子在学校当中应该先建立好的。当初设计这一套教案最大的初衷是我们希望能够垫高孩子的学习基础，可以弭平孩子的生活跟学习之中的落差，让孩子成为少年公民的前哨站，这是我们当初最大的宗旨。这份教案我觉得最不同的地方就是它不但跳脱单一的学科，它又融入了全部的学科，这是我认为它在于读报教育当中能够探究能够实作是最不一样的地方。我对台湾灯塔教育节最大的期待，或者我对它的想象是，我相信它是我们教育旅行的第一站。那旅行的路途还很长，风景还很多，那在这第一站之后，我想还有无限的可能，这是我对它最大的期待跟最大的想象。拜拜，谢谢大家。气质端庄，在那种在学生面前那个。